埃及的哎。台北松山文创园区深受不少喜欢文艺展品的年轻人喜爱，热门景点现在也能透过 Google Map 街景服务，将这些景象给还没到过的旅客们观赏。以前在那个 Google Map 看过哈，但是真正的我都没来过哈，所以这次我们俩一起就再过来。就是因为看准台湾的景点越来越受国际观光客还有台湾人的喜爱，因此 Google Map 推出了91个新的景点，让大家线上点阅。像是竹子湖、海域花海，每到3月都能吸引不少游客上山观赏。今年也能透过 Google 街景服务看到美丽的海域田。另外，白石湖吊桥也是内湖最近很夯的私房景点 ，Google 街景服务也能一览无遗。还有位在太平山国家森林游乐区的翠峰湖环山步道，全长约3.95公里，步道是斜月运财轨道路线整建而成，沿途景致层层叠叠，就像桃花源。这也是 Google 街景服务主推的景点之一。一般的那个就相片只有一个方向哈，但是这个 Google Map 那个就全面都能看到哈。Google 讲旅游市场和高工局合作，只要在网站上列出起点与终点，就能帮你提示拥塞路段，避开塞车潮。因为我们带小朋友嘛，那如果说他们塞车，小朋友在车上就会很吵很吵。那如果说知道哪边，然后可以转到比较通顺的路的话，这样会比较方便。塞车的时候浪费时间，所以都会稍微看一下。对。不止周休假期，大家喜欢规划出游。清明节4天连假即将到来，高铁增加147列次疏运，即日起都能购买。6号早上9点为止，已经卖出6万张。台铁则是增开257列班次，19号凌晨起开放定位，提早做好规划出游，才能玩得更尽兴。记者林蔚、林佳颖台北采访报道。